可不是坏掉了，这个呢是皇宫里面的警报系统，叫做识别拉。大家都知道哈，那会儿呢没有电话，发生危险的时候，我们今天可以一个电话通知皇上有危险，快跑。但是那个年代怎么办呢？危险发生的时候呢，宫里面的侍卫会拿一个牛角形的喇叭插到这儿，直接呢把它给吹响。这个里面呢是中空的。这里面有很多的小圆球，可以让声音更大，包括整个这个柱子里面都是中空的，下面也是中空的，可以直接通到皇帝的寝宫、乾清宫啊，非常先进的警报系统。它曾经呢发挥过重要的作用。嘉庆18年的时候，宫里面的太监联合外面的天领将来攻打皇宫，当时啊正是宫里面的侍卫吹响了识别拉，引来了守卫皇宫的侍卫，才成功的击退了这帮人。